Hello，各位观众们，大家好！今天要来介绍并教导各位一个新功能，就是 YouTube 的一个非常酷的新功能，就是翻译功能。就是你的影片原本都会把那个游戏的英文名和中文名都打上，然后这样子，希望可以增加点曝光嘛，对不对？因为那个中英文这样子，两种语言可以增加点曝光。但他现在不用这么麻烦了，他现在是把那个翻译就直接去做在那个他的那个系统里面的，就在这里。所以你原本的这个原始的那个影片的语言，你就可以把英文给去掉，看你要留着还去掉都可以。然后下面介绍全部就都是中文的这样子，然后再点到翻译这里，就可以在这边新增原始语言是中文台湾嘛，你也可以打勾这个。就是新上传内容的预设语言，它就会自动设定成中文台湾，因为这是之前那个上传的影片，它没有办法记录，所以要一个一个设定。好，新上传的就不用了。啊，设定好之后，就可以选取你要翻译的语言，啊，要翻译的语言加搜寻，然后它不会直接显示在上面，你要自己搜寻。你不能打 English，你要打中文的英文，啊，就有了。或者日文很多，英文刚刚各位看到英文，它有分非常多国家哦，你可以就是针对你想要的国家现在选，或直接选英文就直接全部包办了。然后这里就可以输入那个标题的译文，标题我已经有翻自己有翻译好了，叫第七集。啊，你看这样子，这整串就变得非常的简洁，有没有？非常简洁，就只剩那个中文的这样子，中文的字和中文的影片介绍，然后英文就是纯粹英文，非常简单利落。然后再输入译文，有没有？全部英文。储存这样子就 OK 了。这样子，你来到你的那个原本的影片，你会发现原本影片的那个字非常长，因为中文加英文下去，整个那个标题拉得非常的长。但现在重新整理，There. 现在变短了，而且说明也变干净点，简洁了。然后你可以在下面选择不同的语言，然后看看那个结果。有没有？就变成那个英文了，这样子就可以非常完善的实现多国语言的那个做法了。所以你可以让你的影片不一定只有在中文地区比较那个曝光的比较多，你也可以就是那个扩及到英语或是日语或是任何你想要的地方。现在我再把语言卷回来。There. 然后有人会觉得，哎，那这样子，我的影片有这种播放清单怎么办？没有关系，你可以到播放清单里面编辑，就一样，就是把英文去掉，没有关系。然后在这里右上角的这个三个点点，这里有个翻译播放清单资讯，就可以把它点下去。然后就可以选择翻译成，先把原文语言点好，然后再把它选择翻译成你要的语言是英语，然后就可以把这个放上去啦，英文放上去啊，英文介绍放上去，然后那个。哦，这边没办法直接编辑啦，这边你要去其他地方编辑，要在这里编辑，分级，OK，这样子就好了。好，我们再回到那个翻译清单看一下。
哎呦，一切 OK，那我们就各个按全部播放，就看这播放清单非常的简洁有力，然后再换成英语，好不好？全部变英文呢、欸？不知道了，还以为仿佛来到那个英文台嘞，对不对？超酷的！好啦，希望这样子简单的教学可以帮助到各位了解，就是多国语言设定的这个、东西上面啊，也希望这样子可以能帮助促使各位那个频道能更加的那个活络起来，大概就是这样子啦。就先到这边了，感谢各位收看，各位，我们下次见，拜拜。